金婚单身夜，兄弟把喝多的我和伴娘分到一屋，因为我实在是喝多了，又联系不上兄弟，他让我先休息一下。哎，对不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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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怎么？哎，吐了。没有，没有。哎，还好吗？我对不起，刚才我。拿点水。哎，好，谢谢。刚才我，哎呀。咋的？怎么？没有，没有，哥，真不好意思，我刚才我上了个厕所，然后我就习惯了，我忘了你，哎呀！哎呀，我也吓一跳。不是，太冒昧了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睡懵了，我也睡懵了。哎，要不他这个酒，没有我一下给我酒精干破碎了呗！我现在我清醒了，我老清醒了。精神了，我还是搁这坐着吧。那我搁这坐着吧。然后那个，你要是不，你是不是也不太敢睡了？没有，你可以再眯一会儿。不眯了，我精神挺精神，一会儿那个天也快亮了，然后那个。我搁这坐会儿吧。嗯，这样呗，反正一会儿那啥，我也不睡了，咱俩聊会儿天。行。有点干吧。啊？刚聊有点干吧。那还能喝吗？想喝一点儿。我刚吐完。小卓，你能喝吗？你不是酒精过敏吗？你一点点可以。啊，是个人，就是有点干吧，啊，干坐着。是，那也睡不着了。那咱小酌一点，让咱也别睡了，咱到点咱一会儿咱就那什么。对，一会儿下楼。就是透一透呗。哎，不，刚才给我恶心的。那行，那我下楼去买点，那我少买点。那我去吧。你别去了，你个小姑娘，你个小，现在天还没亮呢。我去吧，然后你等我吧，行吗？你去啊。好，我去吧，那个房卡，看看我拿着。我别忘了。嗯，行，你去。啊，你还需要啥别的东西吗？嗯，看你。去吧。哎。行，那我去了，那你等我吧，好吗？啊，这点酒喝的。